这儿风景可真漂亮。哦，这机关有意思。这机关似乎比刚才的都还复杂呀。这儿处处有浮流，机关却不受湿气影响，都能持续运作。你小子来得正好，老夫正愁没有对手，还请手下留情了。这捉鹿棋啊，讲究的是布局严谨，不可冒进。